我跟你说，今天医院来的病人特别多，我快累死了。你呢？你怎么样？回头。干嘛？你不会又让翻译学长来送惊喜吧？不要总麻烦他了。我今天心情不错，不用哄的。哎，我还以为我们婉婉长大了呢，没想到还像个小朋友一样。 我在外面没人撑腰，当然要做大人了。现在你回来了，还不让我做小孩？那这叫什么？嗯，狐假虎威。狐假虎威可是要受惩罚的。什么惩罚、啊啊？哎，放我下来！救命啊！你怎么突然回来了？ 不是五一有实验吗？其实当时我已经做完了，但怕你有压力，就没那么说。学霸学坏了，学会骗人了。饿了吗？带你去吃东西。嗯。对了，给你带了豆浆，先垫一垫。 这豆浆到底哪里买的、啊？学校食堂啊。哦。哎，五一食堂不都放假了吗？他们家不放。哦。哎，那店长还开培训吗？不能只教范学长一个人吧？我也想学，我心灵手巧，学得快。你知道了。这个翻译。别怪翻译学长。谢谢你。 谢谢你的出现，谢谢你亲手给我磨豆浆，谢谢你记得我的喜好，谢谢你的一切。那我也得谢谢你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。等你遇见期结束，我们就去旅游，云恋爱变现。 巧克力还有最后一块。 人初，你说的对，两个人在一起要多沟通，不要互相隐瞒，也不要一味的迁就和迎合对方。我想问你，我们俩会在一起很久的，对吧？当然，我想一直和你在一起。嗯，那工作和恋爱都是我的常态。医院的工作总是忙碌的，你搞科研也是。 我希望我们俩能适应这种忙碌的状态，而不是只是想着迎合对方的时间。我不想我们俩其中任何一个人发生今天这种自顾不暇的情况了。所以，你的意思是，我们这个五一可能都见不到面了？嗯，虽然我也很想你，不能见面，我也觉得很遗憾。 我希望你能理解，好吗？这次不能见面，我也觉得很可惜。但我支持你的想法。我们在一起本来就是为了让彼此更加开心，而不是施加压力。这次五一我会好好在这里工作，你自己好好安排自己的时间，别太辛苦，也别有压力。婉婉，你今天。 很不一样，怎么不一样了？就是一瞬间，感觉你好像长大了，爸爸，我其实不想让你那么快长大，因为你有我，我可以一直守护着你，我也可以守护你啊。嗯，如果你有很累、很辛苦的事情，一定要告诉我，我可以帮你分担，哪怕我不能立马到你身边。 我也可以关心你，陪着你。我知道我们家婉婉能独当一面了，但是我不想让你有孤单的感觉。嗯，打钩